我是你的专属系统精灵女王，瑟琳。我上辈子是个富二代，但我的天真害了全家。哥哥，偏偏又让我重生在这个穷小子身上。3个月了，这是惩罚还是恩赐？顾小北，你给老娘出来！房租拖3天了，说好的昨天给，昨天说今天，今天是不是要说下辈子啦？今天再不交，我让你睡大街去！算你识相，我该怎么办？哥哥，能帮我取下来吗？一家人健康开心就好。哥哥，能帮我取下来吗？哥哥，能帮我取下来吗？哥哥，我要哥哥。放心吧，有哥哥。路远啊，路远！你上辈子包机去红河峡谷攀岩，这辈子爬个树都喘成狗。健康开心，我不能再输了。我还以为你会一直沉沦下去，但既然你燃起了希望，激活了我，那算你运气。我也有系统了。别高兴太早，我不会给你任何奖励或特权，我只会发布任务。发布任务？我是你的专属系统精灵女王，瑟琳。是的，我要让你尝遍人间疾苦，体验人情冷暖。我之前不就是因为看不懂人心，才害了爸爸和妹妹？当然，每完成一个任务，精灵之心就会充能，充能满的时候，或许能实现你一个愿望。什么愿望？比如，回到过去，救你的爸爸和妹妹，让你的仇人伏法。你不是在骗我？你有什么值得我骗？我先走了，想要找我就对着精灵之心叫女王陛下。放心，只有你能看见我。当然，我怎么出现，以什么样子出现，看我心情。哥哥，你拿到风筝了吗？拿到了。谢谢哥哥。好，哥哥，祝你好运。爸爸，妹妹，我一定会回来救你们的，不管有多难。顾小北，我看好你。我看好你。女王，我接任务。第1单，宠物照看。就这，稳了。你要负责猫的喂食、换水、铲屎、陪玩。这不就是猫保姆？猫叫13，提醒你，主人家有监控。13，我来了，过来。
我就抱一下。翻车的时候，全世界都看得见。评价一下战绩。惨胜。你追猫、喂猫凉水、堆梁山、随意摸猫，4杀。猫不是玩具，是甲方。懂了，甲方不能硬爆。别追，先观察。耳朵、尾巴不要摸。凉白开，半碗凉，先玩再摸。13，我又来了。不打扰。来，13，看这里。你先来。原来是这样。昨天他给我一爪，今天他把下巴交给我。第2天真的谢谢，13很喜欢你。他说下次还找我。恭喜，甲方复购。这单学会什么？先尊重，再靠近。第1项副业任务完成。被舔过的地方，好像还会痒很久。我已经迈出了第1步，没有什么能让我退缩。女王陛下。第2个副业任务已经安排好了，不过这次有门槛，得先学习。知道化工出版社吗？化工出版社的这本书很好，但给我这个干嘛？让我做宠物美容师？洗澡、修剪、指甲还理、皮肤清洁，说白了，让宠物变好看。上次你只是为猫陪玩，猫配合你就行。这次你得在它身上动动剪子，它配合你顺利，它不配合你就看血流。别吓我！好好看书，每一章的实操要点拿红笔圈出来。你上次的问题是不观察，这次我看你怎么翻车。我会认真学习书里面的知识。王姐您好，我是顾小北。你是小顾？是的，王姐，谢谢您给我机会让我试试。年轻人好好做，他叫阿福，你要给他洗澡、修剪、剪指甲。阿福，我来了。我指甲不小心。你们干了什么？我的阿福肯定很痛。你先擦擦脸，嘴角还有。我是按书里学的做的，每一步都是。你是第1次做这些事儿吧？以前没碰过狗。
以前没这么丢过人，看起来很简单的事，怎么做起来这么麻烦？大少爷只会办大事。阿福主人投诉你了，店那边让你暂停3天，再去的时候做个基础考核。你知道你错在哪儿吗？我把血线剪破了。那是结果，不是原因。你拿花洒往狗头上淋水之前，你做了什么？你的老毛病，脑子学会了，身体没学会。狗的体温比人高，你觉得舒服的水温，它觉得凉。你看这段，第8章第4页倒数第2段，画完就忘了。淋湿顺序，先从后腿开始，少量水式反应，然后贴着身体慢慢往前往上磨，最后才是头和脸。书上的知识像地图，能告诉你从哪儿到哪儿，但只有你的脚踩过那条路，摔过那一跤，才真正认识那条路。你还有3天时间。4个错误，每一个书上都写了，每一个你都画了红圈。问题出在哪儿？我知道了。今天我一定注意。对了，从后腿开始。好，接下来剪指甲。好，阿福，真乖。阿福，我有进步吧？不要害怕。但你知道谁让你疼，谁让你舒服。你不看书，但你知道一切。怎么样？今天我做的还行吧？还行吧，至少知道把书本上的知识活学换用了。我以前总以为自己什么都懂，自以为是。谢谢你，是你让我看清了自己。这才刚刚开始呢。你的下一个兼职任务要开始了，有外地游客来玩，你帮他们规划路线，带逛景点，讲故事。你是导游，也是保姆，也是管家，也是人形摆渡。我前几天把整个城市所有景点的资料都背完了。我知道你背完了，但这次你要面对的不是猫狗，是人。人会累，会饿，会堵车，会发脾气。而且动物不会骗你，人会。师傅，不能往前再开点吗？故宫周边限行，出租车只能停这儿。妈妈，我不想走了。乖女儿，我们快到了。打开预约码。啊？又一个没预约的，没预约今天进不去，明天也满了，最早是后天。妈妈，我渴。再坚持一下，马上就到我们了。您再坚持一下，前面快到了。乖女儿，再坚持一下好不好？妈妈，我不想走了，我要睡觉。3小时来的缆车，换了40分钟的长城。顾导，谢谢你这2天，我知道你挺认真的，但是我们今年就出来旅游这一次，唉。你今天这表现简直是糟透了。你的任务不只是背景点台词，你是要服务他们，带他们玩。出发前这5件事你问了吗？几个人？住哪片？对什么感兴趣？有没有老人小孩？有没有特别想去的？为什么不先安排行李起存？你知道他女儿全程没吃一顿像样的午饭吗？我以为把景点讲好就行。你说的那是江解元，地陪是带着他们玩导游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。什么机会？明天早上9点。这次好好琢磨怎么服务。吴叔叔退休教师，有哮喘，不能走太快，爬太陡。李阿姨腿脚没问题，但特别怕热，最想看一个不那么出名但有点意思的地方，不是热门，不受网红。行李贮存点提前踩一遍。
咱们不赶时间。故宫有好几个可以坐着休息的点，我全标好了。你这小伙子比我闺女还细心。吴叔叔、李阿姨，原计划是去天坛，但现在下雨了，咱们改为室内方案，一个非常有意义的纪念馆。走走走。庶民的胜利就是在这张桌子上写的。考虑的也很周到，特别是这个纪念馆，让我们感受到爱国青年的满腔热血。谢谢你。比故宫好。为什么？故宫里全是人，这儿只有我们3个和100年前那些年轻人。今天怎么样？他们很开心。你第一单学的是观察，第2单学的是实践。这一单永远多做一步，多想一步。答案不在现场，在你来之前就已经准备好了。走门太麻烦，还是这样省事。今天的任务剧本杀，就是一群人来店里，你给他们每人发一个角色，他们假装自己是那个角色一起破案。你是主持人，不是玩家，是导演。你得让他们忘了自己是自己，让他们觉得我就是这个民国军阀，我就是这个地下党特工。你前几单学会了观察、实践、准备，这一单学会控制场面。5个人，每人剧本都有秘密，但全场只有一个真相。你的任务不是找到真相，是让每个人在找真相的过程中觉得好玩。这不就是带着大家玩游戏吗？对，带得好，每个人都觉得自己是主角；带不好，5个人同时玩手机。欢迎大家！今天的故事发生在1926年，一位军阀在自己的书房被人杀害。哦，军阀！我最爱军阀题材了。我上次玩过一个剧本，也是军阀的，那个剧情精彩到什么程度，你们知道吗？乱世军阀相争，爱恨缠绕，一桩命案揭开所有人的隐秘阴谋。哎，我跟你们说，我这次的剧本啊，绝对是你们意想不到的。第一轮搜证，军阀第一个冲出去，找到了凶手的关键证据，举着卡片站在所有人面前。他还说对了，第一轮直接说对了凶手。其他4人还没开始推理，游戏还剩2个小时，已经没法玩了。一场5个人的剧本杀变成了1个人的脱口秀，强的各强，弱的消失。这不是剧本杀，这是公司团建。我再也不玩剧本杀了。哥们儿，你们店的剧本不错，就是我太聪明了，哈哈哈哈。今天剧本杀有个男的说了一整场，有个女生从头到尾没说过一句话，剩下3个人像背景板。你做了什么？我以为他们自己会。那是你以为，如果他们会，还要你干嘛？你引导玩家发言了吗？有人自顾自说个不停，你控场了吗？大家的剧本进度你留意过吗？身为主持人，你到底在干什么？大家玩剧本杀是来体验不同人生的，难就难在很多人入不了戏。主持人的首要任务就是提前让大家认清身份，帮大家进入角色，其次是把控节奏，太强的人你得压，太弱的人你得拉，适时引导提示。记住了吧？下一场剧本杀武侠主题，5个新人，别再让他们玩成默剧了。把人推进角色里，把强的压住，把弱的拉起来，让每个人都觉得自己是主角。我可以的。今天我们玩之前，先做一件事，发身份。现在你不是穿格子衫的上班族，你是凌霄剑客，江湖第一快剑，性格孤傲，从不与人结伴。你的手不是用来打字的，是用来握剑的。其他角色还有峨眉小师妹、锦衣卫、丐帮弟子、少林弟子。在接下来的3个小时里，你们5个人要一起破个案子。你看你那张线索卡，明显时间对不上。如果说凶手从东厢房出发的时间被提前了，那他就……嘘，你先别告诉别人。他就是凶手。你的陈述缺失一个关键证据，你怀疑丐帮长老的理由是动机，但没有时间线上的物证。我建议你再去书架下面的暗格里看看，每个人都在一点点拼凑、复盘、推演，最终大家合力还原出了凶手的作案全过程，整场剧本杀圆满落幕。推理很棒，谢啦，你角色超帅。记得换个角，下次再组局。
你昨天成全了1个人，今天却盘活了5个人，你知道区别在哪儿吗？昨天我任由大家自由发挥，今天终于带动所有人投入了角色。可不止这些，主持的最高境界不是生硬控场，而是让大家忘了主持人的存在，全然沉浸在当下的氛围里。你此前学的都是1对1的相处，但生活里更多是和大家共处。不要强求别人顺着你的想法来，要学会读懂人心，顺势引导。接下来继续加油。就吃这个，行了，别吃了，听个正事儿。新任务，兼职摄影师，拍照会不会？啊，给你翻译翻译，你是摄影师，也是修图师，还是售后无误？一条龙。我会，我前世家里有。别提你那前世，相机是佣人给你举的。听好，完成1单让客户满意的拍摄，做成了精灵之心充能1次，做不成，你爸你妹还在那边等你呢。相机自己想办法。你不是有积蓄吗？买台入门单反够了。加油！往左立点啊，往右边，右边点啊，不对，再回去。是这样吗？昨晚学习到半夜，一站到客户面前，全忘了。别搞砸，千万别搞砸。还是不对，我想要那种感觉。你看这太阳，我脸上全是阴影。那我们去树荫下吧。不行不行，那脸就黑了。那还在太阳底下。太阳底下眼睛睁不开啊！哎，不对不对，那这样再来一张吧。这也不错，再来一张。整整1下午啊！赵同学说去哪里我去哪里，我简直相关带拍照功能的自拍狗。算了，不太行，就当我租衣服拍着玩了吧。拜拜。这钱真不好赚啊！别烦我好吗？你今天那场拍摄，我全程看了，给你总结一下。你今天的表现像个机器人，赵大小姐说啥你就听啥，全程好好好，对对对。她说太阳刺眼，你也只会说那去树荫吧，你只会做应声虫吗？服务不就是人家喜欢什么我做什么吗？这不叫服务，叫没主见。客户自己都不知道自己要什么，你跟着他一起懵，你不翻车谁翻车？他说我要高级感，你得问冷色调还是暖色调，你一问他就能给答案了。你现在专业知识不达标，都问不出来，人家不失望才怪。前世在大家族，我做什么都会赢得掌声，我也以为逢迎其他人就可以了，原来自己从来不懂人和人之间到底该怎么相处。再给你一条建议，赵大小姐全程憋着嘴，因为无聊。拍照本来就累，你还不说话，全程像个 AI 在按快门，这叫冷暴力。你看拍照可不仅仅是个技术活，你还要提供情绪价值。这么晚了。你们好，是赵同学介绍过来的吧？你们想怎么拍？是冷色调还是暖色调？我想拍暖色调。跟我来，后面斜阳正好，比这儿好看10倍。你们是第一次来太庙吗？有没有什么特别喜欢的地方？很不错，再来一张，这个角度不错。
这个拍的好高级呀！哈哈，我有这么帅吗？赵同学推荐你的时候说你拍的一般，但我觉得您拍的挺好的，人又很真诚。师傅，加你微信，回头我把同学推给你。你要推荐我吗？这次不错，学到什么了？专业不是听话，你比他懂，他听你的才会安心。拍照的过程就是陪人度过一段美好的时光，让大家忘了再拍照，照片就自然了。不错，你先休息几天吧，下个任务见。顾小北，摄影师当上瘾了。还有任务？有，升级了，儿童摄影师。还是照相啊？他能难到哪儿去？你现在说的话，我会记住的。明天上午10点，在公园，一个妈妈带6岁儿子，你自求多福。构图、光线、角度。太妙都拿下了，公园算什么？师傅你好，我们家乐乐特别上相，你随便拍就行。乐乐，你好，哥哥给你拍几张帅照好不好？不好。你看那边有滑梯，我们拍完照可以去玩。我现在就要玩滑梯。先拍几张，很快的。不要，我要吃新的冰棍，这个化了。哎。好，好，好，妈妈给你买，宝宝不闹。接下来的40分钟是我人生中最漫长的40分钟。乐乐跑了6次，2次追泡泡，1次去拽别的小孩的风筝，1次蹲在路边看蚂蚁看了10分钟。乐乐，乐乐，我拍了个什么？我累了，我要回家，我要看动画片。好，好，好，那咱们休息一下。师傅不好意思啊，孩子小嘛。从头到尾，我连这个小孩叫什么名字都没记住，我只记得光圈、快门和妈妈脸上那层越来越尴尬的笑。连精灵之心都不想理我了。顾小北，你知道我最佩服你什么吗？你拍小孩能拍出一种绑匪的气质，每一张都像在说别动，再动我就按快门了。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你今天跟那个孩子说过一句跟他有关的话吗？我跟他说拍照，拍照是你的事，跟他有什么关系？你觉得一个6岁的孩子会在乎你光圈多少？他连自己的鞋带都不会系。儿童摄影第1条规则：情绪在前，技巧在后。你太妙那一套对大人有用，大人知道要配合，小孩不管你那一套。你要先让他觉得跟你在一起好玩，然后他才愿意让你拍。那个画面如果按快门，其实很好看，但我当时在干什么？在焦虑，在算时间，在想这小孩什么时候能好好站着让我拍一张。你知道小孩最吃哪一套吗？游戏。你给他一个故事，给他一个角色，他不是在拍照，他是在执行秘密任务，他不是在摆姿势，他是在变超级英雄。你让他忘了快门声的时候，你按下去的那一刻，就是他最真实的样子。我知道问题了，我一直在想怎么让他配合我的目标，从来没想过他的目标是什么。姐，再约一次，这次我换个方式，不收钱，但我有个条件，这次让乐乐自己跟我说他想当什么。我今天不是摄影师。乐乐，我问你一个问题。什么？你想不想当超级英雄？我想当。好，我是你的情报员千里眼，准备出动。你的任务：检查公园每个角落，找到怪物的踪迹。我会跟着你。我不是摄影师，我是你的情报员，代号千里眼。我会用这个相机记录你的战斗过程，每找到一个线索，我就拍一张证据。任务完成，你就是拯救公园的英雄。妈妈，你等着，我要去打怪物了。千里眼，怪物跑掉了。没关系，
你今天守住了这座公园。真的吗？证据我都拍下来了，你看，这是你在滑梯底下发现秘密，这是你在树上侦查。妈妈，我是超级英雄，我打怪物了。师傅，你这哪是拍照啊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不是拍照吧。我很满意，谢谢师傅。每一张他都在笑，不是对着镜头挤出来的那种笑，是真的在笑。这张好，你今天做对了一件事。你问他你想不想当超级英雄的时候，你没有在想你的精灵之心，没有在想你的任务，你在想这个小孩想要什么。所以你给了一个6岁小孩今天最想要的礼物。上一次在太庙，你学会了用专业让别人听你的；这一次，你学会了站在别人的位置上，先完成别人的目标，再完成自己的。前者让你成为一个好的摄影师，后者让你成为一个好的大人。这单过了，乐乐他妈已经把你推给了3个家长。今天不毒舌你。太阳从哪边出来的？因为你前2单确实做得还行，所以我给你排了一个你大概率不会翻车的儿童体能教练。这个我闭着眼都能教。我刚才说什么来着？不会毒舌你。公园，上午8点，一个爷爷带孙子，那孩子今年10岁，体重140斤。前世练出来的身体记忆还在，发力感、节奏感、呼吸控制，这些刻在脑子里的东西，重生100次也丢不掉。你是顾教练吗？我是顾小北。爷爷，放心交给我吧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小雨。这得从有氧开始，先减脂、跑步、跳绳、波比跳，3个月就能脱胎换骨。好，小雨，咱们今天先热热身，来，跟着我跑2圈。爷爷跟你一起跑，来。加油，小雨，再坚持一下，还有半圈。好，接下来咱们做几组开合跳，这样。教练，我膝盖有点疼。疼？那咱们不跳了，做几个深蹲。我不会深蹲。没关系，我教你。双脚打开与肩同宽，慢慢往下做。不练了，不练了，我带他回家。顾教练，今天就到这儿吧。一个140斤的10岁小孩，膝关节承受的压力是体重的3倍。跑步、开合跳、深蹲，这些对成年人叫热身，对他是超负荷。这下怎么办？我该如何面对爷爷啊？也不知道小雨伤得严不严重。半蹲都蹲不稳的小孩，你上来就让他跑2圈。我以为……你以为什么？你前世举铁200斤，你以为所有人都跟你一样？你当年练深蹲有私人教练给你松节，有营养师给你配餐，有康复师给你恢复。那个小胖子有什么？只有一双快撑不住的膝盖和一地碎石。知道你今天最大的问题在哪儿吗？你教的是你脑子里的标准训练方案，而不是眼前这个小孩。你练得好是因为你了解自己的身体，但小雨不了解。作为儿童体能教练，最重要的不是你懂多少训练知识，是你得先懂这个孩子。这是他的起点，不是你的起点，是他的。你的任务是把他从这儿拉到这儿。还有一条，怎么让一个10岁小孩爱上运动，你懂吗？用游戏。你上次怎么让乐乐配合的？一个道理。小孩不是在训练，小孩是在玩。你让他忘了再流汗，他就能流得比你想象的还多。给他做一份方案，完整的，明天之前发给他爷爷。好的，我这就写。爷爷，对不起，今天是我不对，
麻烦您告诉我小雨的身高体重，平时的运动习惯，有没有受过伤？我想给他重新做一份计划。小雨身高1.52米，体重68公斤，平时不爱动，膝盖去年体育课跑50米疼过一次。顾教练，我不是怪你，就是孩子从小我带的，舍不得看他疼。小雨，对不起，之前是我没想清楚，害你受伤了。今天我们不跑步，我们玩个游戏，叫鳄鱼过河。你像鳄鱼一样爬过去，我在这边等你，爬到了，你就是冠军。像鳄鱼一样。对，大鳄鱼嘴巴张这么大。加油，小雨！我到了！你是冠军！加油，小雨！我膝盖好像没那么疼了。今天我们的目标是30米，时间到，小雨，你太棒了！还有10秒，红灯，还有5秒，加油，小姚，你太妙！做到了！我做到了！我瘦了10公斤！你今天让他自己跑了400米啊？从0到400米，从不敢动到主动要求加练，这是因为你把他领到了属于他自己的起点上。这个比前2单加一起都难。前2单你在学怎么跟人相处，而这一单我在学怎么看清人。你前世最大的毛病不是娇生惯养，不是情商低，是自以为懂，觉得你受过最好的教育，练过最标准的方法，所以你对别人就应该最有用。但记住，适合的才是最好的。这句话不是只用在训练上。别看了，新任务。又是摄影师？不是，线上英语老师。前世路远在英国读了4年本科，口语流利到跟伦敦出租车司机吵架都不带卡壳的，这可能是最对口的任务。这个我真的行。幼儿园女孩。前世在大学做英文演讲、写论文、谈生意，但教幼儿园也行吧？英语嘛，从字母教起，能有多难？你拿什么教？我去买台电脑。你那点积蓄，买完电脑大概就剩3天的饭钱了。好好教，别翻车。自然拼读、基础句型、日常对话，从音标开始，系统又专业。前世就是这么学的。Hello, I'm your English teacher. You can call me Teacher Gu. 老师好。今天我们来学英语。首先，我们来认识一下英文字母。常用法：英语里字母 C 在不同元音前的发音规律，是一个很有意思的语言现象。多多，老师，我想上厕所。去吧。好的，我调整。你 PPT 做得好吗？还行吧。字母 A 的发音规则标注了几种？4种。英音和美音的区别也讲了，你觉得你讲得好吗？逻辑严密，内容专业，发音标准完美。唯一的缺点是对面坐着的人根本听不懂你讲的是什么。你前世学英语为了考雅思、写论文、讨论语言学，朵朵学英语为了什么？你跟他讲元音发音规律，这是朵朵现在的英语水平0，这是你想教的东西，你脑子里的系统英语教学方案，你俩之间的距离不是1堂课能跨过去的。但你没看距离，你只看得到自己这边的圈，你全程在跟自己讲课。那我应该怎么开始？从他开始，不是从你开始。给他妈发消息问清楚朵朵学了什么，喜欢什么动画片，最爱玩什么，然后把你那个系统英语教学方案扔心做一个朵朵专用英语游戏方案。你这辈子最大的毛病不是不懂英语，是不懂人。姐，我重新做了方案，以游戏为主，从最基本的打招呼开始，每次15分钟，单词加对话加游戏加一首英语儿歌，不赶进度，让他先喜欢上开口说的感觉。多多，从今天开始，每次上课你认真听讲，我就给你画一颗星星，集满10颗，老师送你一个礼物。什么礼物？先保密，但你一定会喜欢。好。多多，你认识他吗？小猫咪。今天我们跟小猫咪一起学英语，小猫咪在跟你打招呼，你要怎么回 ？Hello。Perfect， 太棒了。学 dog 怎么叫？汪汪。满分。那 fish 怎么叫
朵朵，今天开心吗？开心。老师，下节课还学喵喵叫吗？好，下节课我们学狮子叫。姐，朵朵今天主动开口说了6句完整的英语，没有一句是我要求的，都是她提自己想说的。顾老师，朵朵在家对着镜子用英语跟她的小猫咪说话，还非要教我们家金喵说 hello， 叫了半小时。看自己夸一个小女孩，比自己当年拿 A 还开心。Like a diamond in the sky 。他今天怎么样？学完了一整首儿歌，发音比上周准了很多，而且全程没走神。你觉得这次跟上次比，最大的区别在哪儿？上次我在给自己讲课，这次我在给朵朵做游戏。还有呢？上次我想的是怎么显得我专业，这次想的是怎么让她觉得好玩。你第3单学会的是适合的才是最好的，这一单你学会的是专业，不体现于你懂多少，而是你用对方能懂的方式把对方带到了哪里。太妙！你学会了不听话就是最大的专业。公园，你学会走到别人的世界里去。运动场，你学会了看清对方真正的起点。这一单，你学会了把自己放小，把对方放大。好东西不是你觉得好，是他觉得好。他妈刚给你打了5星好评，还把你推荐到了家长群，恭喜！又是3个月过去了，我成功完成了很多副业任务。做副业给我的人生体验是从未有过的。女王殿下，我想接受更难的挑战。如你所愿，私人健身教练。私人健身教练？先别急着算 BMI。动物，你对它好，它就一定对你好。小朋友、游客、玩家，读不懂他们真正想要什么，全是废纸。你好，我找张总。这么顺利，为什么昨天寺里的表情很奇怪？发什么呆？张总时间很宝贵的。明白了，谢谢。张总您好，我是顾小北。你就是小顾？是的，我会极尽全力帮您。知道我的情况吗？坐下说吧。我体重78公斤，每天工作14个小时，每周5次应酬。我试过3次教，全都不行。第一个只会说加油，第二个只会给我看别人的成功案例，问我为什么不能像他们一样努力。第三个，在旁边玩手机。张总，我给您设计了3个阶段。第一阶段温和有氧加关节适应，降低血脂；第2阶段高强度肌间训练加力量训练，提高基础代谢；第3阶段塑形加舔台增正。不要说空话，先试试，希望有效。这个方案必须今天下午之前给到我。张总，您这样每次练到一半就中断，效果几乎为零。小北，我已经很配合你了，可我一天几10个会，能抽出半小时来已经很不容易了。您的健康比任何工作都重要，这套方案就是为您身体定制的，您只需要给我完整的60分钟。你的方案很科学，但我做了3周，体重掉了不到3斤。我再考虑一下。他已经知道答案了，只是还没找到那个什么都做对但没用的原因。你专业能力没得挑，可客户还是不满意。为什么？他10年做到 CEO，
商场上没输过，但在一次商务晚宴上，一个男人对他说：“张总，你气色不错，就是最近又圆润了一点。”你给他的方案全是字面意思，他不需要健康，他需要的是让那个男人惊掉下巴。核心收紧，很好。感受这里的发力。这顿可以吃，但那天中午碳水换成南瓜。小顾，这3个月谢谢你，明晚有个晚宴，你来。我去了能干嘛？坐我旁边。原来懂一个人，是真的可以改变一个人的。爸爸、妹妹，我离你们越来越近了。今天，我学会了看人心。谢谢你，4林。你前世被骗，是因为你只看表面，以后不会了。我会回来的。我看好你。